夏夜里见到雨雾里万事更迭一季，漫不经心的抚平摇曳着一束幻境，壮丽的绕碎了灯映入不灭的心意，而你微笑着没入迷这一刻最难以，微风悄悄拨动思绪像枯竭起地雨，河水洗掉了足印，回忆都成了透明，落日星辰转的姓名模糊一段相遇，把往事都埋进竹林，埋掉一切痕迹，一点一滴淅淅沥沥，一句又一句，年老刻下的伏笔。